咱们理想车主新车提回家第一件事情，不是装脚垫，也不是贴车衣，而给咱们爱车安排上这款触摸保护罩。首先，我们来到理想的后排，可以看到在主副驾驶的座椅下方各有一个空调出风口，它这个原厂没有做任何保护，缝隙非常大，而且跟地板是一个齐平的状态。像我们后排乘客脚里的沙石，还有小朋友的玩具零食，一旦滚入这个出风管道里面，就会产生一响异味，想把它清理出来，要把整个地板拆掉，又费时又费力。所以咱们新车提回家第一件事情就是给它安排上触摸保护罩。这款触摸保护罩背部采用的都是 3M 胶，撕掉背胶，然后往上一砍就可以了，非常美观贴合，有效避免杂物进入，同时不影响正常出风。我把链接给大家放在视频左下角了。